打得还真准啊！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将近半副要杀他，居然让他逃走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，我只是觉得蛮好看的。为了要解决这个小子，我真的是绞尽了脑汁。否则我18年的辛苦经营就要泡汤了。而你居然还穿着他的拖鞋！ 你口渴吗？